大家好，我是薛良，欢迎来到咖啡充足攻略。那薛良的频道呢，会在每周四更新精品咖啡的一些小尝试以及新知哦。所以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呢，欢迎按下订阅以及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每个礼拜的新知了哈。那我们今天出外景来到的是 Coffee Scene 的工作室，那这边是 Coffee Scene 的负责人香骑士。Hello， 大家好。那我们今天呢，要为大家带来两个大家可以在家里面就可以做的非常好喝的居家特调。因为那个 Coffee Scene 最近做特调已经做疯了，几乎每一款特调都非常受到那个客人的青睐。那最近做了什么特调？最近在店里面都还是以就是二月份的草莓季为主，做的都是草莓相关的，草莓的嘛。最近还有一些奇奇怪怪的豆腐乳啊、冰淇淋这些东西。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关注一下 Coffee Scene 的。那我们今天废话不多说，就我们就会带两个嘛。对，其中第一个是用冰葱，家里面就可以做冰葱做的特调。第二个呢是用冰滴。所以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呢，往下看。好，那我们请小鱼来帮我们做示范咯。一开始就是先从大家在家里最容易取得的就是冰手冲，因为这是每个人家里可能都可以去冲的方式。那我今天选的豆子是一只伊索比亚的豆子，伊索比亚日晒的，日晒，对，用日晒比较好一点。对，因为它的味道比较重，不会被那个果酱的味道盖掉。了解。然后我冰冲的习惯都是习惯先在里面放冰块，透过内缩的方式可以将风味把它锁住。对，不会说变得很稀。了解啊，就是可以先加冰块，没错，然后用风味比较饱满的豆子。对。那果酱的话，我尽量会选择比较清爽型的，就是味道不要太重，然后太甜，就是稍微清爽啊，可以表现多一点咖啡的部分。因为在做手冲特调上面，其实我会这样去取得它一个平衡，然后果酱跟咖啡本身的平衡，但其实很容易会被盖掉。先闷蒸，对，那我一样，我们的习惯手法还是会把它盖起来，就是 Coffee Scene 的独家手法，就是会盖盖子。目前，对，就是我们店里的系统，就充足系统还是以盖上盖子，但它的萃取率可以再提高，风味会再饱满点。所以你研磨度有比平常再细吗？也没有。我们的其实冰冲的方式都跟热冲一样，就是刻度啊都没有改变。对，但是我们改变是手法。对，所以如果各位使用的是这种锥形的滤杯的话，可以在中心点停留久一点，就是做冰冲的话，就增加中间那一段的萃取率。就中间多，外面再少一点。对 ，OK， 好。那所以我的总 total 它其实是有把冰块的重量算在总桶头里面，所以一定要冲浓一点，大概三四十秒，整整，那在中间就是因为做冰冲嘛，所以我们都会在中间停留久一点，然后用的粉水比是1:13，一比十三，对，所以含冰块1:13，对，没错，一定要含冰块，给水很小哦，对。然后在中间停留点，再慢慢的绕圈，但绕圈的幅度大概是10个硬币的大小，所以是很小的范围。对，冰冲会比较稍微小心一点，就是避免它水太快，对，会比较淡，对，有很小的水，对。然后透过冰块在里面的方式，其实也可以保留部分的香气，这概念其实有点像最近的那个。很流行，最近一个话题就是那个冰石。冰石，对，对，其实概念是一样的，所以断水次数也很多，大概3段。三段，1:13是 input， 对，好，所以总共加冰块是1:13，对 ，OK， 好，那你用20克的，对，我用20克，20克，好，拜拜。连冰块是260ml，但这果酱是我们自己做的，对，所以果酱就是挑选不要太甜的，对，然后它的层次感比较好，手工的或者是对手工，对，自己去在家做任何的果酱，其实都很适合，不要太化学的。然后最主要还是要跟你所用的咖啡要搭，当然你用水洗是 OK， 那水洗类的单品，我觉得就适合搭配加柠檬调性的豆子，因为比较清爽，对。你刚才这个是什么果酱？那个是我们自己做的枇杷果酱，对，就比较少人在使用枇杷果酱，然后就直接
泡进去了。这杯子比较小，所以我装三个。嗯，这是比较简易的，就是特调的比较简易的方式，就是 A 加 B 对，嗯，那它会延伸出的风味的特性就不会到太多，可是它就是一个很均衡。嗯，然后通常我设计完一个特调之后，确认它的酸甜 OK 之后，我会再想办法去增加它的香气。嗯，对，所以我会再准备这个桂花。嗯，对，是这样，因为我们这个枇杷酱它本身会有桂花的香气。这样就好，再补一点香气，香气，对，这个习惯会让它前中后都会有，嗯，叫复杂度再高一点，对，然后高级感再高一点，对，那一杯就可以了，价值就每家肯定有家价值就提升，差50块这样，对对对，OK， 所以这样就算是完成了，对，最简单的就是 A 加 B， 那如果你想要再加一点香气，可以补一点，对，或是补其他的香气，对，没错 ，OK， 好，所以这个非常简单，对，好，那我们接下来第二杯你要用什么底？第二杯的话也是一样，很简单，就是让大家比较少去做的东西，就是冰滴或是冰酿来去做的特调。嗯，其实这也是很容易在家去做的事情，因为你只要滴完之，酿完之后，你就可以去就有杯黑咖啡。那我们就是用这个概念来去延伸去做特调。嗯嗯，这也很简单，连冲都不用冲，超级简单。嗯，你就放着就好了。你至少冰冲或冰酿，它可能比较没有浓度问题。没错，对，很容易做出很浓的东西，而且比较过瘾，而且可以自己去稀释调整。嗯。OK， 好，那我们看第二杯。来，那我们一样，首先准备一个就是各位自己喜欢的透明的杯子，然后加上气泡水。嗯，对，就是自己在家，不是你去便利商店买也可以，嗯、就加气泡水就可以了，对，就没有味道的。对，没错，就纯气泡水。啊，大概加多少？我比例，我这个不会看杯子。嗯，那我这个杯子大概是200ml，那我加120。嗯，又还加再加冰滴，嗯，六成左右，六成左右，这个有是其实有点看感觉，看感觉，对，因为杯子都不太一样大小，这浓度了哈，对，然后一样加，我这次用的是我们的凤梨果酱，凤梨果酱，凤梨它的酸甜蛮清楚的，对，所以这个就不需要加太多，嗯，我这次加大概20克的量，20克，刚刚这个是也是20吗？20克，枇杷也是20克，刚好20克，所以大概20的水果的果酱哦、喔。对，然后稍微做搅拌，嗯，这样就可以喝了，就不用加咖啡。哈哈，这样我会觉得少什么水果气泡饮，对不对？身为咖啡的频道，我们还是要加一点咖啡。没错，这是冰滴，对，这是冰滴。嗯、那冰滴我用20克，因为冰滴比较浓，对，所以其实大概跟果酱的比例1:1。那我喜欢再浓一点，朋友在家可以再上加个10克也是没问题的。嗯。然后就直接倒进去，好，哦，其实整看起来就很小数，真的哦，就渐层。对，它、啊、因为我没有用冰块，如果有冰块的话，各位朋友其实淋在冰块上面，它的渐层感会比较明显，3层，对，3层，没错没错。但是一般都冰的嘛，对啊，就可以不用加了。啊、OK， 那基本上很好看，这就完成了，就完成了，超级简单。OK 哦，就是冰滴的，这花不了我们2分钟。它就是很简单，每个朋友都可以上手。嗯，你甚至去咖啡店去买个冰滴，自己回家招待客人朋友，都很方便。OK， 好，第二杯冰滴的哦，是加凤梨果酱的。对，那第一杯我们是加枇杷的冰手冲。OK， 那我希望来喝一下哦。好，嗯，这桂花香哦，就先扑鼻而来。哦，其实那个冰手冲的那个伊索比亚的风味还是蛮明显的哦，所以然后再加上一点果酱，蛮提味的。就是它的融合度还是蛮好的，对。待会要搅拌，如果搅拌一下，它的整体没有跟你讲，好 ，OK， 好，那你可以先喝一下。先这个，通常都会建议做这种咖啡特调，会先纯饮，先不要搅拌。嗯哼。对，然后像在我们店里都习惯，就是先请大家先纯饮，然后后面再做搅拌，喝个2-3口再搅拌，它的均衡感会更好。嗯哼，先喝一下没搅拌的调性，然后再搅拌一下。好有讲究哈。对，一定要。嗯，那个多了一点果酱的调性，这边冰咖啡真的蛮有差异，那个会有差，醇厚感，对，有点果酱带来的甜口啊，还有那个香气的延伸的感觉，哦、真的是跟纯喝咖啡还是差蛮多的，真的蛮棒的。OK， 好，如果各位呢对于那个咖啡特调有兴趣的话呢，欢迎在家里自己尝试哦。那如果哦你还真的很懒得做哦，那就去 Coffee Scene， 对，好不好？他每年都有各式各样，对，奇奇怪怪。对，很厉害的特调，等着大家来去喝。有的没的，有的没的。今年做了很多跟台湾本土的食材的东西嘛，
因为会想要跟台湾的食材去做连接，嗯，因为台湾有非常非常丰富的一个食材在，就是一些跟小农的一些计划，对对没错。所以如果各位比较小看哈，小小一家 Coffee Sim 的里面能量是无比的哈。OK， 那我们今天的充足攻略到这边为止哈。如果各位有任何问题的话呢，欢迎在底下留言，那希望再回答各位喽。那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